大家好，我是露露妈妈。那么简单的介绍一下，我现在有一个2岁的宝宝，叫做 Emily。Emily 呢，可以说是一个旅游达人，因为她在2岁之前呢就去过夏威夷，去过坎昆，去过San Diego，还回过中国。那么在国内，我想一下，我们去过海南，去过广州，去过深圳，去过重庆，也算是去过很多地方。In general，他可能是一个旅游达人，因为他在飞机上基本不会哭闹的，所以非常棒的。我们会非常 enjoy 带他去见见世面。那么每次见了世面之后，都觉得他，在一种在很多程度上都会变得更 robust 一点，所以我们很 enjoy 带他去旅游。那么这次我们可能想在4月份去 LA 洛杉矶去再旅游一下。那么我今天要做的这支视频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2岁宝宝大概旅游坐飞机需要准备哪些出行清单。那么我们现在坐标是在西雅图，所以大概去夏威夷和坎昆的时候坐飞机都是6个小时左右，那么回国的时候大概就是10个小时左右。他都表现得非常棒，所以给他手动点赞。那么这次我们会去 LA 洛杉矶，这个旅程应该算是他小 case 了，大概2到3个小时左右就会，所以我重点就会在飞机上，希望他能吃好、睡好、玩好。那么我们也可以简简单单、轻轻松松。我大概写了一个这样的2岁宝宝，大家能看到吗？2岁宝宝出行清单，大概分几个区域吧。最开始是吃的区域，然后呢是穿的区域 ，take shower 区域，还有行走区域，还有所带的药品，还有我们到达 LA 之后去超市会买些什么东西。最后还有一些简简单单玩的东西。那么大概就分这几个区域，之后我也会把相对应的好物都分享给大家，贴在能找到的 link 都会尽量给大家贴上。那么我们就从抓重点，一些大家都知道的基本的东西，我可能也就不再重复了。我会分享一些，比较好用的，觉得很神奇的一些东西。那么我们从吃的开始说吧。吃的部分呢，我会带一个这样食物保温杯，这个东西可以大概装1顿的食物，所以你如果出行一整天，比如说我们可能会去迪士尼1天，那么我们就会带中午一餐，可以给他带上一些吃的，让他可以在外面也可以吃上热乎的东西。可能我们也会在外面买很多吃的，或者是去饭店吃，但是如果有他不习惯的或者不喜欢吃的东西，我们这样带一点就会省去很多麻烦。那么第二个就是它最基本的热水杯，这个是我们很有可能会带2杯，因为它喝水量非常大。那么接下来还有就是这个洗碗的，还有刷瓶子的。这个刷瓶子和刷碗的，我可能会装一个小的罐子里面，这样会不容易洒出来。还有一个好物就是这个食用剪刀，大家可能很多妈妈都知道，出门的时候给小朋友要剪一下面条啊，还有其他什么长的东西都需要用这个剪刀。那么这个剪刀我买的是这种比较安全的，你要扣一个这个 button， 它才可以这样打开。
你一把它这个 button 点回去，它这样就不可以打开了，这样就对小朋友比较安全。然后呢，我们还有消毒液，它更小的时候会用这个牌子的消毒液。因为它现在已经大了，有些时候会到处摸的比较脏，我们就会用这种更强力一点的给它抹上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还会带相应的碗啊、叉子啊、勺子。叉子、勺子我会放到这个里面，这个里面就会安全很多。然后呢，就是分享一些飞机上可以吃的东西，因为在飞机上，即使是3个小时或者2个小时，对于一个爱动的小朋友来说，能给他吃好，能让他玩好，也是非常重要的。这样大人就可以省心很多。那么艾美丽平时喜欢吃的零食呢，这个就是其中一个薯条，这个是有各种蔬菜口味的薯条，她非常喜欢吃。还有小鱼饼干也是她的爱。还有一个这个，我必须要提一点的就是，艾美丽是属于一个美国胃，她每天都会吃 cheese， 而且百吃不厌，所以作为这个 cheese 是我们必须要带的东西。还有这个酸奶片，酸奶片呢，有时候我会给它放到这个小碗里面，这样它就会觉得色彩很鲜艳，就会更 enjoy 吃这些东西。好，那么还有，因为在飞机上可能会比较干，所以我会准备一点，就是助消化的东西。那么比如说这个，这是一个山楂片，可以帮助它消化。那么还有一些酸奶，也可以帮助它消化。坐飞机的时候，这些液体的东西，只要是你给小宝宝带的，都是可以带上飞机的。所以大家就不用苦恼说不可以带奶粉啊、牛奶啊、酸奶，这些都是可以带上飞机。只不过是你可能过安检的时候，它需要特殊的检查一下你这些东西是不是安全的。比如说你的水杯，它可能会用一个棉签，或者是去扫一下这样子，然后一个 additional step， 但是这些都是对小宝宝必须的，保证他的喝水量和进入液体的量是一定需要有的。那么我们吃的大概就说到这里吧，我们再来说说穿的。我目前来说，他的衣服我只准备了一个 sample 的 bag， 因为我想单独录一期他穿的东西出行。大家如果喜欢看我的视频，就请大家订阅，那么就可以期待下一支视频来分享他的穿衣服，出门怎么穿搭。那么鞋子呢？因为我平时在家里都会给他穿这种叫做 crepe shoes，发音不知道是不是对的。这种鞋子底是软的，非常的舒服。我觉得它应该是纯皮的，在家里，一是不怕它可以防滑，不用怕它太滑摔倒。第二就是说也可以非常透气。那么还会准备一些这种出行的鞋子。OK， 接下来我们因为我穿的要单独说，所以我们就现在 skip。接下来我们要分享一下 shower 方面的好物。shower 方面，我会给他带一个这个棉签，是贝亲牌子的。
它的什么声音。还有这个是 Aveeno 牌子的，这个是去湿疹的，宝宝霜。这个是我们家从小到大一直都会在用的，因为小朋友在小的时候会容易起湿疹，即使艾米丽在现在的时候，偶尔也会起湿疹。那么我给她抹上这个之后，大概3天左右就会全部消除，所以我们家一直用这个。即使她没有湿疹的时候，我也为了保持她脸、嘴部都会容易起湿疹的位置，每天都会涂。那么我们因为已经是大宝宝了，就会要带牙刷、牙膏，还要带指甲剪，还要带一个小梳子。那么 shower 的大概就是这个样子了。还有一些重点我需要跟大家一定要说好，就是说这个药是大家一定要切记必须要带的。那么退烧药或者是带泰诺或者是带布洛芬，两者取一个，那么一定要带上。因为我之前听朋友也说过，他家小朋友出去玩的时候有过高烧到惊厥的时候，所以如果不带上这个，不及时退烧是非常危险的一个事情。所以我们以防万一，每次都会带上退烧药。这个呢是一个通鼻子的，有时候小朋友太干，所以鼻子会堵上，所以我们会给他喷上这个。接下来会分享一下出去玩的一些小东西，尤其在飞机上需要玩的一些小东西。那么大部分的玩具我们可能会在旅行的终点会给他多买一些，那么带上的主要是他在飞机上可以玩的，也可以方便带的，也比较实用的一些东西。那么首先就是一个球，这个球呢可以，艾米丽喜欢踢球，所以她有时候就只要是一根球，她就可以一直踢来踢去，可以到处跑。还有一个是这个白本子已经被他画的。那么带上白本子就可以带一点蜡笔，让他画画，也可以教他写字。这些蜡笔我们就可以带上。那么我们还会带几本书。这个是在美国买的一个小绘本。这个是在国内买的10可爱动物的一个书，这个是中英文都有的小书，这个是巧虎的小书，这里面有很多就是可以跟小宝宝互动的一些游戏可以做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会带一些它可以扎头发用的，那么我可能会把它放在一个小盒子里面，这样就更方便一点。大家可以跟我一块选一下，看看都需要带哪个，好吧？带2个花花吧，我放在这个小盒子里面，2个花花。因为它现在是短头发，所以我可能只会带这些带夹子的。好看吗？还有可能会带个这个吧，小猫咪，猫咪。还有这个小蝴蝶结。有些时候它不是很 enjoy 带这些，所以 let's see。剩下的这些可能都是等它头发长了之后，我们再给它戴上。那我会装到这个小可爱的猫咪盒子里面，我好喜欢这个盒子呀！这个盒子是朋友送给我的，
当时里面装的是 cookie， 现在我把这个盒子留下来，就想给它装一些这些实用小物。那么还有一个艾美丽最爱，也是妈妈最爱，这个是里面装的全都是贴纸。它会把我们家现在到处窗户、墙、其他很多地方，我们的身上、脸上都会贴上贴纸。当然，我会非常严格的跟他说 no， 所以只让他去可以贴贴纸的地方去贴。那么可能我们会带一些小小的吧。因为妈妈也属于一个贴纸本控，所以艾美丽可能也是继承我吧，就喜欢搞这些小制作的东西。还有最后一个好物要分享给大家，那么就是这两样东西，这两样东西都是全棉时代里买的，在国内背过来的。这个是叫做婴儿纯棉柔巾，它是干的，所以所以可以擦屁屁呀、擦嘴巴呀、擦湿的一些东西都可以。那么这个就是相对应的一个湿纸巾，这个叫做手口专用的湿纸巾。一般他吃完饭的时候就会用它来擦嘴巴、擦手。非常柔软，非常质地非常好，所以我们这两个也都是必带的一个好。那么还有行的一个小体会吧，就是我们旅游这么多次的一个体会。那么最开始我会在出行的时候考虑是不是要租车，租车是不是需要租一个带 car seat 的这种服务。那么最后我们做了一番 research， 得出来结论就是还是什么都最好自己带，因为这些租车公司有很多变数。那么你如果到时候遇到一些没有 expect 的 case 的话，那么就会搞得很尴尬，有可能需要到现场再去买，那就会很麻烦。所以我会在旅行的时候就把 stroller 和 car seat 都会带上。那么带的不会是那种非常沉的 car seat 和 stroller， 我们尽量都带10磅以下的。所以我们会特意在网上选那种很轻便、只要足够出行这几天能 work out 就可以的一个东西。所以要提醒大家，如果大家不嫌麻烦，那么就把这两样东西最好都自己带上，有可能会省去你很多意想不到的麻烦在旅行途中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就请订阅我，我会接下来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的一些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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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艾米丽的一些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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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我们要去旅游的各种经过，请订阅我吧。